来人了又。本节目由钢枪钢不过落地做成盒的自玩酱出品。爱吃鸡儿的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自玩酱，带你见证吃鸡儿的一万种吃法。哎呀全都撇雷看。哎呀全撇雷看。全撇雷看着看呱呱往屋里撇雷，我搁阳台呢。看、啊、这小嘎嘎啊，年不年轻啊？都年不年轻？太年轻了啊！哎呀哟哟，年不年轻？要来车了啊！要来车了，可热闹。呀呀，打啥呢？还要上来啊？来吧！呀哎哎呀，这搁哪上的呀？这小子，过来吧！呀，他怎么知道我在这呢？不对呀，他怎么可能知道我来这？这不科学呀！他怎么知道我在这呢？啊？你怎么知道我在这的呀，小嘎嘎？说，他有毛病，有瑕疵啊！他知道我在这。他知道我来这啊，有毛病有瑕疵呢。呀，完了，行，干倒俩可以啊。我去要翻车的锤子呢啊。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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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快跑。哎好。哎呀差点被暗算了。他们不敢过来啊，放心。啊。啊啊！哎呀，死胡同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呀呀呀！我是自玩酱，一个永远吃不到鸡儿的游戏玩家。